现如今海贼王已经进入到了名为最终章的艾尔巴夫了，那么草帽海贼团众人的梦想进展如何呢？首先是草帽海贼团的船长路飞，路飞当年出海的时候天天喊着要成为海贼王，但是后来顶上战争给了小时候的回忆后，我们这才发现原来路飞的梦想并不是要成为海贼王的男人，他的梦想目前因为被屏蔽的关系故而还没有公布。在听到路飞那不切实际的梦想后，弗兰西补充说看来路飞必须得当上海贼王才行，因此路飞的梦想也会随着他们到达拉夫德鲁后自动实现。紧接着是草帽海贼团的二把手索隆，索隆的梦想是成为世界第一剑豪，并且让他的名字响彻整个世界。目前留给索隆的对手基本上也没几个，打败细流，打败光头乌老星，再打败鹰眼后，索隆就会自动获得世界第一剑士的称号。至于他的名字到底能不能响彻整个世界，关键得看他手中的炎魔小老弟同不同意。如果炎魔在之后的剧情中还一个劲的宣传他主人光月玉田的话，那么到时候名字响彻整个世界的人就是英雄好男儿了。紧接着就是草帽海贼团的山治了，山治的梦想是找到传说中的海域欧姑，这是一片将四大海域所有的食材全融入到一起的海洋，由于红土大陆和为大航路的纵横分割，忽而使得这四个海的鱼类也都被强制分开了，因此这片海域要么是存在于为大航路的某个角落之中，要么是把红土大陆和伟大航路的分割给解决掉就可自动实现。当路飞说出他的最终梦想后，其他成员基本上都是吃惊疑惑的表情，唯独山治一个人直接开心地笑了起来。因此当路飞的梦想实现后，山治的梦想大概率也会随着路飞自动实现。接下来是草帽海贼团的航海师娜美，娜美的梦想是绘制出全世界的地图，但是现如今剧情基本上没有娜美绘图的场景，每次到达新篇章后，娜美都在忙着换衣服，想方设法的能够让观众大饱眼福。因此娜美最终实现梦想的方式一共有三种，一种是路飞的最终梦想实现，并且海贼王已经完完全全大结局后，娜美忽然手拿世界地图也实现了自己的梦想。虽然漫画剧情中很少出现他绘制地图的场景，但之后会补充说娜美虽然忙着换衣服给观众谋福利，但是他会抽出大量时间去绘制自己的世界地图。另外一种则是最终之岛拉夫德鲁中就有一份世界地图，娜美到达拉夫德鲁后对着这幅地图抄了一遍后，他的梦想也就相当于是实现了。最后一种则是所有的陆地全都被拼接到了一起了，忽然娜美抽空动动手指随手一画即可轻松实现。接下来是待遇最惨的乌索普，乌索普的梦想是成为勇敢的海上战士。其实在乌索普最开始出海的时候，他就已经实现了自己的梦想，当时的他为了能够让自己的谎言成真，勇敢地站了起来，并且阻挡起来了克洛海贼团。面对着比人类实力强大数倍的鱼人恶龙，乌索普也敢站出来拿弹弓挑衅对方。紧接着面对连路飞都打倒在地的罗布鲁奇之时，乌索普依旧没有胆怯，勇敢地挑衅对方，为路飞争取了时间。两年后的乌索普虽然有一点点的怂，但是最起码还是有勇敢的一面。然而自从和之国平开启后，乌索普忽然之间变得越来越胆小怕事了，因此艾尔巴夫偏乌索普不需要提升太多的实力，他只需拿回自己曾经丢失掉的勇气就可轻松实现梦想。接下来是被版本淘汰掉的乔巴，乔巴的梦想是能够研究出一支所有疾病的万能药，他的这个梦想其实早就被两大神器给实现了，一种是可以疗伤的无上大绷带，裹上之后就可瞬间满血满蓝恢复到最初状态，并且没受伤的情况下像是战国元帅那样裹满全身的话也是可以起到延年益寿强身健体的效果。另外一种则是可以医治不治之症的无上大牢房，玉田的接受喜少大爷当年也得了不治之症，因为过不了多久就会立马归西，忽然他赶忙要求玉田能够继承和之国将军一职。然而他的好儿子玉田跑出去当海贼冒险后，黑炭大蛇大善人立马把寿喜少大爷关进了牢房，光月寿喜少差不多被黑炭大蛇关了足足有九年时间，之后从牢房当中逃出来后不仅没死，而且又延年益寿活到了现在。因此乔巴在和之国偏如若能观摩一下这个无上大牢房的话，或许他就不用天天捣鼓那些没用的草药了。紧接着就是身为考古学家的罗宾了，罗宾的梦想是知道全部的空白历史，他的这个梦想到达拉夫德鲁就可轻松实现，因为英雄好男儿说他们到达最终之岛后，什么空白历史、古代兵器，甚至和之国的历史，他们全都知道了，因此罗宾的梦想跟着路飞也会自动实现。紧接着是草帽一伙的船工弗兰奇以及这个老透明布鲁克，他俩的梦想一个是乘坐自己制作的船绕伟大航路一周，一个是与拉布会合并给对方唱自己的歌，这两个梦想也是直接绑定路飞的，路飞找到大逆宝后再溜达溜达即可全部实现。最后就是这个草帽一伙的剁手圣平了，他的梦想是助力路飞成为海贼王，并且见证鱼人族和人鱼族获得真正的自由。前者实现起来看似简单，但极有可能尾田老师会安排巴基成为海贼王，因此圣平的第一个梦想极大概率实现不了。考虑到鱼人岛偏就埋下了路飞毁灭鱼人岛的伏笔，忽然另外一个梦想也是由妮卡帮助他实现的。好了，本期的胡扯内容就是这些，我是阿金，我们下期再见。